2日晚上10点，浙江卫视的演播厅里，灯光缓缓亮起，台下坐着薛之谦、张靓颖、孙楠，这些名字随便拿出哪一个，都是华语乐坛响当当的存在。而站在他们中间的是一个大家从来没在这个舞台上见过的身影——谭松韵。他笑着对香嘴说，自己是雨 quote 宇宙第一业余歌手雨 quote。可没人想到，接下来发生的事会让这句自我调侃变成一整晚的热搜话题。说真的，谭松韵这个名字对大部分观众来说从来都不陌生。从2005年的童星出道，到后来的《最好的我们》以家人之名，谭松韵几乎是国产剧里雨 quote清纯学姐雨 quote 和雨 quote 温柔大女主雨 quote 的代名词。而2026年对她来说是密度极高的一年。1月份，由她和侯明昊主演的中式童话奇谈剧《逍遥》开播，11天连播40集，零宣发、零采访，硬是凭口碑冲上猫眼，第一榜双 top 1，全网播放量破5亿。成为2026年第1季度古装奇幻剧播放量冠军。紧接着3月份，他又主演了央视8套开年大戏《我的山与海》。这部剧不仅是当月电视剧正片播放量冠军，还是央8第1季度收视率最高的剧集。CVB 几军火2把整个时段的盘子都拉了起来。2部剧前后脚拍摄周期加起来将近1年，结果不到3个月就全部播完。没有平台的大力托举，没有占据最好的档期，谭松韵硬是靠口碑和演技，把2部雨 quote 一方局雨 quote 打成爆款。这就是2026年上半年的谭松韵，一个演技被反复验证，事业正处在最高光时刻的演员。可就在这个时候，他做了一个谁都没料到的决定，报名了一档纯音乐综艺《天赐的声音》第7季。你们不知道的是，这档节目从来不是闹着玩的地方，同台的全是专业唱将，每一个走上这个舞台的人都要面对最直接的声音对比，没有剧本可以保护你，没有台词可以替你说话。对一个演员来说，这意味着把自己最没有安全感的一面直接交给镜头。而谭松韵选择搭档的人是黄子弘凡，两人此前从未合作过，唯一的共同点是都被观众称为雨 quote 宝藏小狗雨 quote 戏演员，亲切真实，有点小迷糊。而就在这个时候，另一件事发生了，他们选择的曲目是一首叫《Dear D》的歌，原唱是向瑞贤，歌词写的是一封写给青春的信，写给那个曾经勇敢又青涩的自己。整首歌的编排没有伴奏，清唱，这意味着所有的音准、气息、情绪全部裸露在观众耳朵里，没有任何乐器可以掩盖瑕疵。谭松韵在采访里说，黄子弘凡性格活跃，话很多，反而让他在彩排时放松下来。两个人形成了一种很有意思的互补，他的声音偏治愈，他的唱功偏灵动。彩排的时候，他们设计了一个结尾猜拳，赢的人往前走一步，一步一步靠近，把歌词里雨 quote 小心翼翼地靠近雨 quote， 用身体语言呈现出来。这个设计，浙江卫视官方后来形容为雨 quote 一句一句把距离拉近，诉说着细水流长的治愈感。雨 quote， 如果你也觉得这个组合不简单，记得点个赞，让更多人看到这个故事。直到正式录制的那天晚上，事情开始变得不对劲，准确地说是变得格外动人。两个人无伴奏开唱，谭松韵的声线一出来，弹幕直接炸了。干净、纯粹，没有一丝刻意修饰的痕迹。很多观众后来在网上留言说，自己原本只是为了看个热闹，结果听完整首歌，整个人都被那种温柔的氛围给包住了。弹幕里刷的全是quote耳朵想读quote。而这首歌结束之后，谭松韵并没有停下来，他又即兴清唱了一段爱和没有任何伴奏，只靠一个人的声音撑起整个舞台。观众形容他的嗓音雨 quote 干净又纯粹，温柔氛围感拉满雨 quote。要知道，这是一个从来没有正式以歌手身份登台的人，在专业唱将云集的舞台上连续2次清唱，而且每一次都没有让气氛掉下来。这种稳定性本身就已经超出了大部分人对雨 quote
跨界演员与 quote 的预期。而真正让这个舞台冲上热搜的是结尾那个没有彩排过的瞬间。猜拳设计是彩排好的，赢的人往前迈一步，逐渐靠近。最后一局，黄子弘凡赢了。按照设计，他应该往前走，可他没有，他只是笑着对谭松韵比了一个大拇指。这个动作被现场所有人和镜头前的观众一致解读为彩排时的一个 callback。换句话说，这不是失误，也不是奇兴乱来，而是两人彩排时某个没有被正式定下来的小动作，被他在最后一秒悄悄地不动声色地重新放回了舞台上。一个微小的几乎没有人会注意到的细节，却恰恰因为这种语库有的语库，让整个收尾显得格外真实。评论区告诉我，你看到这个比大拇指的瞬间，第一反应是什么？这个瞬间直接带出了一个热搜话题 ：Requote， 谁给黄子弘凡、谭松韵想的 ending requote？短短几个小时内，这个标签下面堆满了二创和截图。有人形容这一段像偶像剧，有人说连两人的剪影都浪漫的不像综艺现场该有的画面。而谭松韵自己在节目播出后写道：“希望大家听到的不只是旋律，也能想起属于自己的那段青春，那个曾经勇敢又青涩的自己。”其实回过头来看，这件事的背后藏着一个更值得说的东西：一个演员在自己事业最稳的时候，选择走进一个完全不被自己掌控的领域，没有剧本，没有角色保护，所有的反馈都是及时的、真实的、毫不留情的。这种选择本身就需要勇气。第一点想说的是，谭松韵这次的 requote 跨界 requote 其实是一次主动的暴露。演员靠角色说话，可以用表演去包裹自己。但唱歌不一样，唱歌是直接把声音、气息、情绪全部交出去，没有第二层滤镜。他选择在这个时候做这件事，某种程度上是在告诉所有人，他不满足于只被看见一种样子。而对于一个刚刚拿下2部剧王、事业处在绝对高位的演员来说，这个选择其实是有风险的。万一唱不好，万一翻车，舆论的反差感只会被放得更大。但他还是来了。第二点，这次合作之所以能引发这么大的讨论，并不只是因为那个比大拇指的瞬间有多惊艳，而是因为观众在这个瞬间里看到了2个专业人士之间那种很微妙的默契，一种不需要语言，只靠彼时彼刻的眼神和动作就能完成的呼应。这种东西演不出来，必须是真实的关系沉淀出来的。也正因为这样，9号谁给黄子弘凡、谭松韵想的 ending 9号这个话题，才会在短短几个小时内吸引那么多人去反复回看、反复截图、反复讨论。第三点，也是最让人触动的一点，是谭松韵自己说的那句话：希望大家能想起属于自己的那个曾经勇敢又青涩的自己。这句话听起来很轻，但放在他今天的位置上，反而格外有分量。一个已经站在事业顶点的人，依然愿意回头去触碰那个还在摸索、还会紧张、还会脆弱的自己。这种坦诚比任何技巧上的完美都更打动人。说到底，观众喜欢的从来不只是完美的舞台，而是一个愿意在镜头前真实的紧张、真实的投入、真实的表达自己的人。从荧幕到舞台，他一次又一次解锁着自己不同的面孔。这一次，他带着那份温柔和力量，真正开口唱了。而这可能只是个开始。如果你也喜欢这样的内容，记得点赞关注，我们下期